感冒后一直咳嗽不好是什么原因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白宇旺，西安市中医医院肺病科副主任医师。感冒后咳嗽一直不好，这种情况可能是炎症导致的气管黏膜出现的水肿，这个黏膜处于一种敏感状态，可以说处于一种高敏状态。它在接受任何的刺激，比如说冷空气、异味的刺激、粉尘，可能会出现明显的咳嗽症状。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就要避免接触冷空气或者说异味、这些粉尘的刺激。这种我们中医对于这种感染后的咳嗽，效果还是比较理想。比如说我们一些止咳化痰的、润肺的一些药物，可以食疗，也可以说药物进行治疗。如果说咳嗽症状仍不缓解，我们就要进行下一步的，比如说查血常规或者说胸片，看它是否存在支气管或者肺炎。如果说存在了感染，我们可要针对的抗感染治疗。